我有一台帕杰罗，是经历了几个月的翻新，才打造成这个样子。我以为它没有越野能力，但是万万没有想到，它还比我那台丰田120还猛。刚刚沾到完，全身都是泥土，开进我的小车库给它洗一洗，顺便保养一下。外观洗干净了，打着火，检查一下发动机。发现发动机皮带轮有异响了。好多兄弟玩老车都会遇到的一些问题，就是皮带异响，还有天冷了，我们的发动机的犄角胶以及一些球头有松动，也是有异响的，是不是非常难受？老车停放久了，像我们这个玻璃升降比较难的这些问题，要怎么给它处理好呢？什么情况下不用更换皮带呢？车神教你简单处理好。皮带发硬老化了，遇到这种情况的话，你们可以用上我们的这个 WD-40高效吸剂润滑剂给它处理一下就好了。专为这些橡胶、塑料养护研发的一个配方，对于这些皮带异响能有效起到一个软化、延缓这个老化的一个作用，会消除这个皮带的一个异响的。像这个底盘的所有的这种胶套有老化，你都是可以用上它的，而且耐高温也不怕低温，零下73度到260度。WD-40呢，它是已经有70多年的一个老品牌来了，几乎是这些老车玩家必备的一个汽修用品。